大家好，我是圆圆。今天我要吃的是超大的炸淀粉肠，还有烤面筋，还有一份臭豆腐，一个炸鸡腿，还有一碗火锅粉儿。我还准备了2个酱料，哟，超级大的油炸淀粉肠。这家的花刀切的好有意思哦，人家都是开花肠，它是这个样子的。你们会更喜欢淀粉肠还是肉肠？来蘸一点酱。这个是甜辣炸鸡酱，味道好浓郁。哇塞，味道真的好浓啊！但它吃起来会偏咸，不是甜。你们那边卖一根淀粉肠是多少钱？我之前不是拍了一期便利店烤串嘛，那个开花肠5块8，我说很便宜，因为人家是纯肉肠啊。淀粉肠的话，这边其实2、3块钱也买得到。这个是蜂蜜芥末酱，不是，它是芝士沙拉酱，奶香奶香的，混合一下，混合起来有点奇怪。我们来吃这个球球，这个在菜单上面叫做油灯骨，我也不知道它到底是个啥，就是里面感觉会包有一些榨菜，然后裹了一个面粉，它炸成了一个空心的球，外面焦焦酥酥的。它就是外壳是香辣的、酥脆的，里面又是柔软的、咸香的感觉。哇，你们有没有觉得蘸上酱都更诱人了？双倍辣的刺激，因为它表面上已经撒过辣椒粉了，又裹了一层这个辣酱。我要来嗦火锅粉了。好吃，好吃啊！哇，它是属于比较带有宽度、带有厚度的火锅粉。这个是我自己在密室直播间买的，哈哈，真的好好吃啊！天哪，它真的吃起来就像是你在火锅里面煮出来的那个味道，底料超级的浓，又麻又辣又鲜香。我还以为我水加多了，它味道会比较淡，完全没有。哇，它那个辣味真的超级足，我又开始流鼻涕了。来吃块臭豆腐，解解辣。这家的臭豆腐超级好吃。我跟你们说嘛，我楼上有一个小哥哥在家里面练习敲架子鼓，我今天准备拍视频嘛，等了他好久，一直在敲。然后后来我上楼去问他，是在家练架子鼓吗？天天都要练吗？他跟我说是的，天天都要练。喜欢吃臭豆腐的朋友扣个1，我看看。它真的只是闻起来臭，而且吃习惯了之后，其实它闻起来是香的。
烤面筋来啦！烤面筋这种韧韧筋道的感觉，我好喜欢啊！小时候它可只卖1块钱一串呢。最后一个鸡腿儿，这鸡腿也是臭豆腐店卖的，它是一种老式炸鸡，就没有去裹什么很厚的面衣，所以外壳听起来没有酥脆的声音。就是差点味儿，感觉把你扔进汤里吧。2次入口都还是一个惊艳的程度。